哥们儿的小米平衡车摔了，下坡的时候车摇晃得很厉害，他一慌下来，车摔了，自己也摔了，小腿整个都粉碎性骨折了。所以玩这个东西一定要注意安全，而且这个车是不是有问题我也不知道，没玩多久啊就悲剧了，还是我帮他买的。说实话我也挺内疚的，半年下不了地。这个根本就不是什么代步工具，它就是一个玩具。摔成这样，车断了没关系，关键是人这腿断了。你看，整个摔成这样，这儿。所以这个东西啊，科技要造福人类，这技术还得进步，安全必须放在首位。我在网上呢订了这个和这个的配件，然后到了之后咱们把它再修好。好，我现在把这个车你看是不是焕然一新了？来把它擦干净了，这一块擦不掉了，这一块我已经把它取掉了，就等配件了。都这样了，装成这样了，好多螺丝坏掉的没用了，过来。然后这里啊，看到没？这里现在就等配件了。好，我们的配件就到了，现在我们就要修理。来，摄影师，让我们把它变成全新的吧。如果这不是这个配件，那我们就是傻缺了吗？哦，看起来像原装一样，肯定就不是原装的嘛。这个看起来也很像原装的，像不像？装上去，哎，我怎么感觉要小一点？用力，拿出你小时候吃奶的力，吃奶都没这么用力。好，全新的腿控，脚控转轴座，一个这个，来两个螺丝，就是这个东西了。碎掉的两个是不是一样的？如果有一天，好，现在就开始用力了。这个东西一定要理解。噔，来，撞上去。我去，这个对我这么不好使。我去找一根我的工具啊。操你妈！操你妈！我叔叔才是我爸爸。好呀，搞定。好，Ladies and gentlemen, a brand new。下面我们就把它修好了，加洗。棒，加卡拉卡。要摔吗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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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会的啦，不会的啦，不会的啦，不会的。好，我已经把它成功的修理了，你看不错吧？摄影师说，我修完之后就发现了地上怎么多出来几颗螺钉。不要在意那些细节了。提个问题，你有很多的照片都是那些精彩的瞬间，还有很多的片儿也是那些精彩的瞬间，那往哪儿搁呢？电脑、手机。那么要是电脑坏了，手机升级了咋办？所以正确的姿势应该是放 NAS， 远程访问、远程下片一个都不少。所以这些都不是重点，重点是咱们 Testway 的群晖 NAS 团购开团了，这价格嘛，优惠的群晖不让说，所以赶紧到我的微店里去看看吧，限量30台啊！哦，只有10来台了。此外还有配套的4T 硬盘，这价格也是十分的优惠，厂方不让说，所以都得你自己去看了。赶紧呐，今天就下单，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或者是配音君的微信，看看微店里面哦，优惠就在那儿哦。从今天开始，你也有自己的云了。其实真的很简单，谁用谁知道。Testway 1周年大奖由就算跑得飞快，依然稳到飞起的智云。
群晖 NAS， 存储无限可能的群晖，以及让每个人都能成为飞行员的 Parrot 热情提供。谢谢你们对粉丝的厚爱和对节目的无私支持。Test V， 帮你 try before you buy。